各位好，我是万军，这里是军情观察室，我为大家报告和分析过去7天全球最新的军事动态。在上一周，全球可谓是风起云涌啊！在朝鲜半岛的战争危机，朝鲜领导人金正恩公开表示了，朝鲜、韩国两国的关系已经进入到了全面的敌对国的状态。朝鲜停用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平壤广播电台，并且解散了负责朝鲜民间交流的组织，这已经是一个非常明确、赤裸裸的信号了。还有在台湾方面，台湾大选之后海峡的风暴，台湾大选之后，台军和美军的联动又会有怎样的变化呢？台军和日本自卫队的这个互动还会有怎样的改变？今天我们在节目当中会邀请到台湾地区还有日本的军事战略观察员一起来探讨分析。另外，在美军新时代这个战略战术核潜艇的这个设计也已经曝光，最突出的2个特点就是这个尾翼方面的变化。新的设计带来了2大进步，一个是静音，另外一个就是机动性能。在今天节目当中都会为大家来分析。目光我们再看到亚洲，也有情报披露说越南正在和美国洽谈关于 F-16战机的购买事宜。那越南空军拥有了不少苏系的这个战机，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苏30、苏22之类的战机啊。为什么越南想要购买美制的战机呢？带着疑问，在接下来节目当中跟大家一块来分享。还有在日本当中啊，这个日本新设立的这个安保协力课，提升对友军的安保力量。日本自卫队高官率队呢去参拜靖国神社，又有什么样的内涵？我们节目当中都会有最新的分析，还有不同角度的解读。同时，我们看到中国全球最大的这个固体运载火箭海上首飞，海基发射具有超强的机动性能这样一个平台，给军事的全球到达带来了一个新的机会。本期节目都有独家的分析。不过，首先来看全球的军情谍报。根据美国媒体的消息，美国正全面建立新一代核3位一体打击力量，分别是洲际弹道导弹、战略轰炸机和战略核潜艇。下一代哥伦比亚级战略核潜艇的首舰哥伦比亚特区号舰尾的组件上周已经交付，它采用全新的 X 型结构设计，与现役的美国海军十字形设计很不同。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纽波特纽斯造船厂负责建造哥伦比亚级战略核潜艇的舰尾组件，其舰身的其他部分由通用公司负责生产。美国军事新闻网站 The War Zone 指，这是由美国海军自1960年代以来首次有潜艇采用 X 型尾翼设计，可以改善包括加强机动性、效率、安全、减少声学特征等。美国海军计划采购12艘哥伦比亚级战略核潜艇，取代现役的14艘俄亥俄级战略核潜艇。美国上次建造配备核导弹的战略核潜艇是1996年下水，第2年成军的俄亥俄级路易斯安那号。虽然每艘哥伦比亚级战略核潜艇的排水量比俄亥俄级战略核潜艇的排水量足重了2000吨，但搭载的潜射弹道导弹的数量却减少了4枚，由原先的20枚改为16枚。整个哥伦比亚级战略核潜艇计划预期耗资1320亿美金。通用动力电船公司争取3年内交付哥伦比亚特区号，也就是在2027年之前。因俄亥俄级战略核潜艇2027年起开始退役，为确保海基核威慑力，新旧潜艇交换无缝衔接，美国海军目标是哥伦比亚特区号最迟2030年10月执行巡逻任务，也考虑到部分俄亥俄级战略核潜艇延长服役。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分析，美军的核潜艇的航行噪音一般在95分贝以上，而深海的海水背景噪音一般在90分贝左右，也就是现役美军的核潜艇在海洋中的航行噪音比海洋背景噪音还要高，有很大被发现的可能。而现在美军核潜艇的主要设计改进是静音，据分析人士表示，采用最新的设计后，航行噪音可以下降到80分贝以下，静音更利于潜伏在中国大陆周边。那么根据不完全的统计，2023年过去1年，美军核潜艇出现在南海和西太平洋，就是中国的周围大约有8到10次，很多时候是随着美国的航空母舰一起来的。未来如果增加静音能力，可能潜伏在中国周边或者突袭解放军就会更加方便，能力更强。但是中国解放军的反潜侦测也在持续提升，中美在水下的较量会进入全新的时代。据美国新闻周刊网站报道，波音公司最近宣布，已经向美国海军交付了第1艘虎鲸超大型无人潜航器。波音公司称，虎鲸的服役会开启水下作战的新纪元，高度模块化和静音化是特征。虎鲸是一种超大型的无人自主潜航器。资料显示，虎鲸重约80吨，长约24米，水下最高航速为8节，最大潜航深度可达3300米。军事观察员表示，虎鲸最亮眼的特征是采用了高度模块化的设计和超静音的推进系统。虎鲸自主无人潜航器的后部有一个长约10米的模块化货舱，可以搭载8吨多重的任务模块，可搭载小型无人潜航器和反舰导弹、鱼雷、水雷等武器。所以美国媒体认为，虎鲸会优先执行各类高风险的任务。同时，它采用锂电池全电力推进，水下最高航速8节，在巡航速度为3节时，续航里程超过了1万公里，自主航行时间为几个月，单价超过了1万美金。
近年来，海洋领域的水下竞争愈演愈烈。美国海军计划在全球重要的战略海域部署无人机及水下服务站。美国五角大楼海军战略司令部曾提出先进的水下无人机战队这一概念。在美国全能无人作战体系建设中，水下无人器集群是美国海军重点打造的一个项目。近年来，美军不断验证分布式杀伤海上作战、远征前进基地作战等全新作战概念。其中，水下无人作战力量成为美国海军谋求海上优势的一个重要抓手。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美国海军现在研制并投入使用的水下无人潜航器大概有30多种，不仅平台种类多、功能齐全，还是族群化、模块化的发展方向。但是，它们都是辅助作战的装备。波音公司相关负责人在一份声明中表示，虎鲸作为超大型无人潜航器，是10多年来开创性工作的巅峰。根据美国海军研究协会的新闻披露，美国航空母舰卡尔文森号打击群正在西太平洋、台湾东部的外海执行任务。美军的里根号、卡尔文森2支航母打击群目前都部署在台湾东部的西太平洋。此举不仅针对台海，亦扩及到朝鲜半岛局势及整个印太的战略。根据美国媒体报道的消息，朝鲜已停止国营平壤广播电台的广播，电台网络页面亦未能进入。此电台过去会播放一系列具有神秘号码的编码讯息，有分析称这是为在韩国的朝方特工发送任务指令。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朝鲜曾于2000年，也就是20年前暂停了该电台的运作，在2016年韩国朝鲜举行历史性峰会时，再次恢复了有关广播的运作。同时，朝鲜通过官方媒体披露，平壤方面决定解散负责朝韩两国民间交流的组织。韩国文化军事研究院专家分析称，平壤近期的举动可能是朝鲜领导人金正恩下令重整及改革负责朝韩事务机构的相关举措之一。朝鲜正着手改变朝韩两国的关系。在朝鲜劳动党去年年底举行的中央委员会全体会议中，朝鲜领导人金正恩指，朝韩关系不再是同一民族，而是敌对两国。分析指，今年年初朝鲜的相关机构已开始执行朝鲜高层的最新指示。根据韩联社所披露的消息，韩国称乌克兰是朝鲜导弹的试验场。韩国军方称，朝鲜在1月14日发射的导弹疑似是中程弹道导弹。综合韩联社和法新社的报道，韩国联合参谋本部在一份声明中说，朝鲜在今年1月14日下午20时55分左右，在平壤一带向东部海域发射了一枚疑似中程远程级别的 IRBM 射程在3000至5500公里的弹道导弹。声明补充说，导弹飞行了约1000公里。韩国军方正与美国与日本两国保持密切合作，对导弹的具体参数进行分析。这是朝鲜今年以来首次发射弹道导弹。朝鲜去年12月17日至18日曾连续2天发射洲际弹道导弹 ICBM。韩联社称，朝鲜用最新研制的固体燃料发动机发射 IRBM， 有望进一步增加射程。与平壤距离3500公里的美军关岛基地和距离6000多公里的阿拉斯加基地均在朝鲜打击范围之内。根据朝鲜日报所披露的消息，今年春天，朝鲜领导人金正恩及高层将会与俄罗斯军方高层进行会晤。根据越南通讯社的报道，越南军方正在评估购买美军 F-16战机的可能性。目前，越南空军机队主要由苏联时期的战机组成，其中包括苏30、苏27和苏22战机。随着俄乌战争的焦灼，如今越南要采购俄制装备的可能性正在降低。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2021年底时，越南订购了12架美制 T-16教练机，并让飞行员开始参加美方的培训计划。而双方正在进行谈判的内容显示，越南有可能向美国采购 F-16战机，尽管购买的数量还不清楚，但却可能是美越这2个冷战时期对手有史以来最大的国防交易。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越南为了增强空对空、对地对海的能力，想要和美国洽谈购买 F-16战斗机。为什么不购买美国 F-35、F-22战机呢？有其他更深层次的原因。首先，第一，越南军费有限，一架 F-35战机有1.5亿美金左右，越南难以负担。其次，美国也很难卖给越南最先进的战机，因为美国担心最尖端的军备会通过越南向其他越南友好国家泄露和泄密，所以 F-16只能是最佳选择。分析其动机有2点：第一 ，F-16实际上是美国美军中已经淘汰的机型。台湾的 F-16已经都老旧到要升级汰换 ，F-16战机已经在全球服役超过30年。第二，虽然 F-16战机较为老旧，但像越南这种国际军事实力排于第3梯队的国家，对越南来说，拥有 F-16战机已经是很先进的空中军备了。所以 F-16战机在越南军费有限的情况下是最优选项。同时，台湾正在申请 F-16战机亚太维修中心。越南现在购买 F-16战机，实际上不排除是美国故意或者暗示越南购买，甚至是台湾从中牵线。这样的话，台湾在汰换和升级台军的 F-16战机的时候，有很大的机会可以卖给越南。
另外，为难越南的 F-16战机在印太的维修和维护，也可以寻求台湾的帮助，台军从中获利。根据香港《明报》的消息，继引入中国研制的歼10C 战机后，巴基斯坦空军上周宣布，歼31引擎战机将在可预见的未来成为巴基斯坦空军的一部分。这将可能是中国引擎战机获得的首个外销订单。据阿拉伯新闻网报道，巴基斯坦空军在新装备启动仪式上列举了最近入役的新型战机，包括歼10C 战机、C-130H 运输机、空客 A319和波音737客机等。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巴基斯坦现有20架中国研制的10C 猛龙战机，另外还有与中国联合研制的149架 GF-17战机。倘若获得歼31引擎战机，将显著增强防区的突防能力，并会逐渐淘汰美制的 F-16机队。巴基斯坦空军现有75架 F-16战机，这亦将是中国引擎战机首度获得外销订单。歼31战机是中航工业早年推出的 FC-31外贸型引擎战机，曾在珠海航展公开展示。歼31是双引擎引擎战机，采用 DSIG 机道设计，可有效减少雷达横截面积，并提高发动机的气流稳定性。该机也是中国研制的第2款引擎战机，让中国成为美国外第2个拥有2款引擎战机的国家。好，我们看到美国极力扩张在亚太地区的这个军事存在感啊，在菲律宾之后呢，现在也想拉越南入伙了，准备向越南出售已经老旧淘汰的 F-16战机。台湾在暗中又扮演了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呢？我们持续来关注啊。台湾已经在前一阵子提出了准备是在本土建设 F-16战机维护的这样的一个维护厂。那么同时呢，情报显示越南提出想要购买 F-16战机。我们来问一下台湾地区这个军事观察员郑继文啊，继文，请问你怎么来研判未来如果说越南拥有 F-16战机，将会和台湾产生什么样的联系呢？台湾这几年一直积极发展航太这个相关的工业哦，特别是在这个战机的维修上来讲，希望自身能够成为 F-16战机在亚太地区的维修中心。那不只帮台军自身的 F-16进行维护和升级，也希望亚太地区其他国家的 F-16也能到台湾进行相关的服务。我必须说，在能力和技术上来讲，台湾有这个不错的条件，但我认为哦，能力能量有，并不代表就能够帮亚太地区其他国家 F-16进行升级，毕竟这涉及复杂的一些政治因素。好，谢谢继文从台湾带来的这样一个分析啊。我们看到1月份印度呢将要展开阅兵了。印度阅兵和其他国家有一个不太一样的地方，就是杂耍式的阅兵。什么是杂耍式阅兵呢？就是一般来说，一辆摩托上总会站7到8个人，摆出不同的 pose。不过今年我们看到了印度的这个阅兵啊，很可能会展示最新的武器装备，包括全新的导弹系列等等。另外，最近印度新的这个国产隐形导弹驱逐舰也已经入役了。印度要深入到远洋作战，干涉台海、南海吗？我们来看一个片段。根据印度一周周刊的报道，印度军内可发射增程型布拉莫斯超音速导弹的印度海军英帕尔号驱逐舰已正式入役。驱逐舰由印度海军军舰设计局自主设计建造，这是印度号称自主研制的隐形导弹驱逐舰，是印度首艘在入役前成功进行导弹试射的军舰。这艘驱逐舰排水量为7400吨，采用全燃联合动力推进系统，能够达到超过30节的速度，配备了监视雷达，并可以兼容印度自主研制的火箭发射器、鱼雷发射器和反潜直升机。该舰还能在核、生物和化学战争条件下作战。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中国向阳红3号科考船原计划1月初开始在南印度洋进行深水探测，但斯里兰卡向该船发出了不准进入其领海停靠港口的禁令，为期1年。美媒指印度在背后挑唆。斯里兰卡外交部日前透过美联社解释，有关禁令对所有外国船只都有效，以便让斯里兰卡一方进行一些基础能力建设，使之能够作为平等伙伴参与到这类研究活动中。据知情人士分析，印度此举是判断这些研究任务正在试图收集有关印度军队主要导弹发射的情报，并且进行水文调查，以确定中国大陆潜艇用于潜行的水下路线。一旦发生战争，就会对印度不利。印度海军前总司令宣称，这些调查所得的数据将帮助中国了解1年中不同时间的海底地形和操作环境，有助于他们部署武器和感测器。新德里国防研究与分析研究所研究员指出，中国这类舰船进行活动更类似于军事调查，任务是进行军事海洋学领域的全面监测。根据《印度时报》所披露的消息，印度国防研究组织在航空实验场完成自主飞翼技术演示的全状态飞行实验，这是继2022年7月该机完成首飞以来取得的又一次技术性突破。印度军方宣称，这标志着印度在国产隐形无人机研制方面迈向重要一步。此类大型隐形无人机由印度空军自主研制，主要用于打击纵深目标。该机的设计起重重量为15吨，飞行高度约为9100米，弹舱内可挂带投掷炸弹和精准制导导弹等。
该项目的研发关键是突破机翼设计。印度专门打造的缩比验证模型飞机进行验证实验，采用飞翼布局，进气道位于机身顶部，机内加装了微波数据链等设备。自主飞翼技术演示机的机身、起落架、操控系统和航电系统均由印度自主研制。该机使用俄罗斯涡扇发动机，用于突破高原地形穿梭、侦察拍照、攻击导弹针对中印边境的局势。其借鉴了很多俄罗斯的技术。2024年，也就是今年，印度将大力发展军备，继续寻找在印太地区，尤其是亚洲地区的军事存在感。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印度去年2023年大幅采购了新军事平台和武器，以提高作战能力。印度国防部批准的大额采购项目，包括从法国防务巨头达索飞行制造公司为印度海军采购了26架阵风战斗机，采购97架光辉轻型战斗机，156架战斗直升机及升级了84架苏30战斗机。从美国采购了31套 MQ-9高空系列长时无人机，供3大军种使用。同时，美国通用电气航空航天公司与印度公司签署协议，将在印度联合生产 F414战斗机发动机，为光辉 Mk2 轻型战斗机提供动力。印度空军接受了首架欧洲的 C-295运输机，空客防务与航天公司将在2025年前交付首批16架大运输机。印度也宣布与法国共同研发喷气式飞机和直升机的发动机，以及为印度海军建造3艘游鱼型潜艇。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印度在1月底将举行阅兵。印度的阅兵很有特点，是杂耍式阅兵，具有观赏性，也是国际社会关注的重点阅兵仪式之一。但今年的印度阅兵，据分析可能会曝光印度最新研制的烈火导弹、自主研制的新型战机等全新武器装备。好，我们看到这个印度新的国产导弹驱逐舰入役啊，未来印度会在亚太会有更多动作。我们本次也请到了日本东京的军事观察员毛峰啊，来请问一下毛峰，日本在美国的亚太布局当中扮演的一个角色是越来越重要的，现在印度也要来插一脚，日本未来会有如何和印度的合作呢？日本利用多边框架加强日印双边军事合作，这一方面呢是可以强化日印海军的联合军演，帮助印度加强海军反潜等作战能力。那么另一方面，也可以以此来推销日本的军事装备。好，谢谢日本东京毛峰的这个分析啊，我们把重点继续放在日本。日本最新这个设立的这个安保协力课，提升对友军的安保力量，并且开设了多样化的军事研究所，来研制全新的尖端武器。其实日本的这个军事科研实力是非常强的啊，虽然在国际上这个学术发表的排名比不过欧美，那是因为很多这个军事研究的这个论文都是用日文写的，和国际交流起来有一点点障碍。其实可能也是这个障眼法啊。不过日本自卫队高级将领率队来高调的参拜靖国神社，可不就是障眼法了啊？寓意何为呢？是不是军国主义的这样一个复苏？我们来看一个片段。根据日本共同社所披露的消息，日本宣布为扩充对友军的支援机制，今年2024年将在外务省新设安全保障协力课。日本将把负责对外维和和对外军事行动的国际和平与安全保障协力室升级为安全保障协力课，将原本主管部门从室提升为课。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日本政府行政省级的课相当于中国的司级。防卫省比较特殊，有军服组和西服组，其中西服组就设有局、课、班等。日本外相公开讲话称，国际形势日益严峻，对外安保协助需进一步在战略上进行加强，在政府预算案中纳入50亿日元，专门设立安全保障协力课，并强化该战略体系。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日本国家安全保障战略2023年创立，2024年度原始预算案中列入了50亿日元，是2023年度，也就是去年的2.5倍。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越南和吉卜提被定义为日本支援优先实施候选国。越南是日本重点拉拢的东盟国家，近年来增加了高层互访、赠送雷达巡航舰艇等军备。日本此举试图在南海加强侦测围堵中国大陆解放军。同时，日本自卫队增加了在东非吉卜提的驻守。日本在吉卜提首都机场设有据点，共有约400名自卫队官兵驻防。根据军情观察室所掌握的情报，吉卜提是非洲的战略咽喉，日本在此设有基地，自卫队派出5官驻守，而自卫队的基地就在中国吉卜提基地的附近。日本自卫队这个海外基地，同时也具备监视中国驻外部队动态的任务。根据日本内阁通过的2024财年预算草案，军费预算高达约7.95万亿日元，约558亿美金，比去年增加了16.5%，创历史新高。军费主要用于武器装备研发采购，加强持续作战的能力。军备研发采购主要包括：一是强化导弹防御网，日本计划升级03式中程地对空导弹系统，与美国合作研发高超音速导弹，并投入3731亿日元，用于新建2艘万吨级宙斯盾级驱逐舰。二是提高远距离打击能力。
日本计划采购美国战斧巡航导弹，并花费1753亿日元研发和配备远程导弹。三是加强研发尖端武器，日本采购无人机、无人舰艇等无人装备，并与英国和意大利合作开发下一代隐形战机。同时，日本将新设防卫创新技术研究所，用于研发改变未来作战方式的新型武器。在加强持续作战能力的方面，日本防卫省主要瞄准西南方向，大量增加生产导弹和武器的储备，采购新型舰载防空导弹系统，采购3艘新型登陆舰，采购17架 CH-47JA 运输直升机，以及新建一支海上运输群，以强化日本海上自卫队的兵力输送、装备和物资的补给能力。武器装备的研发采购占主要份额，宙斯盾级驱逐舰、战斧巡航导弹、CH-47JA 运输机和 F-35战斗机等均为美国制造的武器装备。美国已宣布批准向日本出售价值约2.24亿美金的中程空对空导弹，以提高日本区内的空战能力。今年将交付第一批空导弹给日本航空自卫队。根据大陆媒体新华社所披露的消息，日本陆上自卫队高级军官带领数十名自卫队高级将领集体参拜靖国神社，其中不仅仅只有自卫队陆军军官。上一次此类的集体行动是在2015年，也就是差不多10年前。据知情人士透露，日本一般要在发动侵略战争或军事冒进行为之前，军队内部的少壮派、强硬派往往会参拜像靖国神社这类具有军国主义标志和象征的地点和活动来壮胆。好，我们看到日本新设的这个安保协力课，这个课字啊，原来和相关的称呼叫办公室有什么区别？那么在未来这个执行力上又会有怎样的力度呢？台湾大选以后，日本、美国还有台湾的这个军事互动延续性，或者说未来的走向会是怎样？我们也请到了日本东京还有台湾方面的军事战略观察员，稍后我们来一块分析。欢迎回来啊！我们持续再来观察日本新设的这个安保协力课，这个特殊的部门要加强对外的军事安保，还有援助力量。亚太地区日本和台湾的关系持续在升温。我们也特别来问一下，在日本还有台湾的这个军事观察员。首先来问一下台湾的这个军事观察员郑继文先生，你觉得日本新一年会如何和台军进行互动呢？日本政府新设所谓的安保协力课，用于强化与友军之间这个安保方面的这个合作和交流。我认为台湾毕竟是这个新成立单位一个服务的对象之一哦。台湾和日本之间有关安保方面的合作，过去几年这个关系大幅精进。台湾媒体在去年有报道，日本政府秘密派遣各部门的现役官员到台湾进行所谓的政军经兵推。那兵推的这个假想，就是台海如果发生战争，那日本政府在战争发生之前，如何派员到台湾进行相应的像撤侨、像给予台湾资源等等，还有日本自卫队在周边如何进行部署等等相应的计划。好，谢谢来自台湾的分享。我们再来问一下东京的军事观察员毛峰。毛峰，请你跟踪日本军事的这个文化角度分析一下日本新设这个安保协力课，协助友军安保系统。请问这个课以及举措的这个具体意义还有内涵是什么呢？日本外务省去年底新设了安全保障协力科。那么实际上呢，也就是把原来外务省外交政策局当中设立的一个安保协力办公室进行了升级。那么通俗的说，也就是把政治局当中的一个处级单位升格为司级单位。那么其目的或者根本任务就是要配套日本新设的 OSA 援助制度，负责向志同道合的所谓的同志国进行军事装备的援助。那么一石二鸟，既能促进日本军事装备的出口，又能强化与同志国之间的安保结盟。好，军情互动啊，我们来回答一下观众网友们关心的这个问题。在上周最大的焦点那就是台海了。我们再问一下东京的毛峰啊，毛峰，请问一下，台湾大选已经是尘埃落定了，未来民进呢还有日本的军事方面将会有怎样具体的、更加深入的举措？来，请你分析。台湾民进党与日本执政自民党形成的政党间的所谓的外交加军事的2+2的机制将会进一步得到加强。那么针对台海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的各种军事应对举措也会更加具体化、细致化。那么其中就包括日本防卫省正式派驻军服组的武官前往台湾。那么日台要共同商议，一旦台海有事，如何撤离避难人员，如何把民间机场、港口加以军用化的运用。那么最新的
计划就是与那国岛与台湾苏澳港要开设直接通航的高速船。那么日本也计划要扩建石垣岛的机场和码头等等。那么在密切的重要伙伴和友人的框架下面，日台实质性的政治军事合作今后也会越来越密切。那么在上周，太原卫星发射中心在山东的海洋附近海域使用了引力1号运载火箭，将3颗卫星顺利送入到了预定的轨道，首飞获得了圆满的成功。这个火箭是全球最大的固体燃料火箭，30米高的这个舰体起飞重量达到405吨，而起飞的推力达到了600吨。最重要的是，还是基于海上平台发射。这个海上平台的发射，也就意味着中国大陆已经掌握了火箭的全球移动发射技术，未来在军事领域的应用可以说是不可限量的。我们都知道，火箭还有洲际弹道导弹，它这个技术具有很高的通用度，这也从侧面体现了中国大陆的航空航天技术在未来的全球发射还有到达能力。在节目最后，我们一块来看看这个火箭的最新画面。以上就是军情观察室的全部内容，下周3我们再见。